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 Premiere 的转场特效。Premiere 版本需要2018最后一个版本或2019以上，如果需要2019的话，百度随便找找就有了。这里就不再扯题外话了，我们就来看看转场如何使用以及效果如何。转场包下载链接在下方简介中。接着我们打开 Premiere， 一样新建一个项目，再新建一个序列。这些基本工序完成后，正式进入我们的转场教学。这个转场工程文件包中分为 4K、2.7K、1080p 横屏以及1080p 竖屏。选择适合你视频的分辨率转场包进行导入，直接拖入素材框就好了。Premiere 会提示你要导入的类型，选择第一个导入整个项目即可。然后它会自动定位媒体，稍等一会儿，会弹出缺少媒体的提示。点击右下角查找按钮，选择你刚刚的转场工程包存放的地方，然后打开 Footage 文件，点击右下角搜索按钮，然后再点击确认即可。我这里也导入一下我等一下要演示用的素材，先把素材拖入时间轴，安排出需要转场的地方。为了方便我们预览效果，我们点击素材框左下角的选择视图模式，选择第二个图标视图，然后我们就可以打开文件夹进行效果选择了。在转场图标上下左右移动即可查看预览效果。在拖入效果之前，我们先要在时间轴的左上方有一个命名为将序列作为嵌套或者个别剪辑插入并覆盖关闭，然后把时间轴左侧的 V1 关闭，然后就把素材框中你选中的转场拖入切断的需要转场的地方。音频有标记，把标记对准视频要切换的剪断处。我们看看播放效果。其他模板操作也是这样的，这里就再演示一个，然后大家看看最终效果。如果拖入转场后发现效果预览中的视频，说明你时间轴左侧的 V1 开关没有关闭。效果不错吧？那么接下来我给大家播放一段渲染出来后的效果吧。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了，感谢您的观看。本期介绍文件下载链接在下方简介中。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能帮到您的话，为我点赞、投币、收藏，也记得要关注我哦。